Hello， 大家好，浪子走中国，用脚步丈量中国。我现在在一线城市，国际化的大都市深圳。现在我来到了深圳北站，明天就是除夕了。今天我将嗨起我的返乡之旅，下面一起跟随我的镜头来体验一下春运期间的高铁。这里是深圳北站的西广场。深圳北站建设的非常时尚大气，大多数旅客乘车都是在东广场的，这一次我来西广场乘车。现在我们进站吧。深圳是一座年轻的移民城市，年轻人特别的多。现在深圳打工的主力军是00后啊。我以前来深圳打工都是在深圳站，也就是罗湖火车站坐车的，近几年才在深圳北站坐车。西广场的人流量没有东广场的人流量大呀。这一次我将从深圳北前往长沙南，现在我们抓紧时间进站。进站后的人流量还不是很大。现在我已经进入到深圳北站，深圳欢迎你。人流量还是特别的大呀，明天就是除夕了，深圳北站的人流量依然是这么大。我是14点45分钟的车，时间很充足啊。人山人海，先找个位置休息一下。开始检票进站了。客流量非常的大。我就走楼梯了，我的行李很少。高铁的票价很贵啊，比绿皮车要贵1倍。我一般都是买不到绿皮车的情况下才买高铁。人流量很大呀。我是13号车厢。这边呢，走反了，抓紧时间，还有9分钟。美女都在奔跑啊！好累呀，终于上来了。13号车厢，我去，这个位置9F， 行李架都放满了，还好我没带什么行李。
铁就是舒服，不挤。火车缓缓驶出深圳北站。看一下时尚繁华的深圳，到处都是摩天大厦。深圳是一座海滨城市，这里的就业机会和营商环境吸引了全国各地的年轻人来这个城市奋斗。这座城市的公园特别多，绿化环境也是一流的。深圳北到长沙南，走的是京广高铁。高铁里面没有站票的。这里是深圳的光明区。这一块是城中村，很多深漂梦幻式的地方。下一站即将到达郴州西站。郴州别称凌城，山清水秀，旅游资源丰富，是湖南省离粤港澳大湾区最近的城市。女士们、先生们，列车前收拾好您的身。之前我到过郴州旅行啊。到出门口等候下车，下车时请帮忙后人与小孩注意脚上，恭喜郴州西站到了。郴州是一座很美的城市啊。著名的5A级风景区小东江，还有高仪岭，都是郴州的著名景点。火车已经开进郴州西站。郴州的城市建设不错。郴州的特色美食是鱼粉。各位旅客，广铁优彩提示您，列车已经到达郴州西站。看一下湖南农村的新农村建设。基本上都是3层的楼房，建得还非常漂亮。湖南省历史悠久，形成了独具特色的湖湘文化。
是湘江。湖南省还有8大菜系之一的湘菜。这个房子建得漂亮。这个地形是丘陵地带。在近代的历史中，湖南省名人辈出啊，曾国藩、张之洞都是湖南人。张之洞修建了京广铁路，拉近了湖南与广东的关系。下面跟随我的镜头，一起来欣赏湖南省大美的乡村风光。进湖南省第2大城市衡阳市，马上就要进入到衡阳东站。火车进入衡阳东站。我之前也到过衡阳去旅行。下车的旅客不是很多。火车马上开进终点站山水州城新城长沙，现在准备下车了。这别人走了，你再下。下车的人很多啊。火车已经开进长沙南站。长沙这座城市我来了无数次。从这边出吧，这边旅客比较少。我去。长沙，我来了。天气有点冷啊，我没有买衣服，有点冷。现在我们出站，出站口堵住了，我就不急，现在站内逛一逛。现在我已经抵达长沙南站的站前广场。长沙南站装点的相当漂亮，很有新年的喜庆气氛了。我以前到长沙都是坐的绿皮车，这一次高铁的体验相当不错，又快捷又方便，可以说中国的高铁技术引领世界。环视长沙南站一周啊。长沙这座城市还是非常时尚现代的。今天晚上我将在长沙住一晚，明天将返回我的家乡江西修水。这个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浪子在穷游中国的路上，我们下个视频见。